喽。远景骑车在路上，前方的女骑士不停左右摇晃，相当危险，立刻遭警察拦下。好好的骑了，不要弯来弯去的啦。没有喝酒吧？没有。落下来吧，你没有喝酒吧？没有。没有了哈，你帮我轻轻吹个气来。女骑士配合停车，远景立刻闻到浓浓的酒味，请她进行酒测，果然已经超标。啊，你有喝啊？有喝很多吗？少喝。起初女骑士还想否认酒驾，眼看纸包不住火，突然蹲下身坦诚因为失恋在家喝了几杯，接着双手合十不停向远景求情。如果你觉得我不好的话，那没有 求你、啊、我不会觉得你不好，求求你好不好？我不会觉得你不好，来旁边。还是你要我怎么样？没有，我不会要你怎么样了。女骑士满口醉话让远景哭笑不得。事发在5号半夜1点多，30岁谢姓女子骑车行经台中市西区东兴路3段，因为骑车摇摇晃晃遭巡逻员警拦下。经测得的酒精值已超过标准值0.25，当场将其逮捕。过程当中，女子不停跪地求情，还说因为失恋了，但喝酒骑车就是不对。幸好人没事，虚惊一场。记者经纬中王柏英台中采访报道。